的当地的特产，太像雪国列车里那个食物了。现在是早晨凌晨两点，亚当峰山脚下出发上山。这个地方提供免费的姜茶。亚当峰一共2200多米，底下那个小镇大概1500-1600米吧，现在已经爬了大概1/4了，上头挺冷的，就是不穿厚衣服吧，风一吹还很冷，穿厚衣服出很多汗，天上能看到很多星星。有点冷吗？最后100米，经过了3个小时，现在基本已经到顶了。后面这个平台就是这个亚当峰的顶峰，据说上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像脚印一样的一个大坑，相传是亚当的脚印，所以这个地方叫亚当峰。但奇怪的是，山脚下有很多佛教和印度教的佛像，就是搞得很混乱，搞得很混乱，不知道这个山是哪个宗教的遗迹。现在卡在这个楼梯上，在前面，在等前面的日出。水星、金星、土星。现在已经在下山的途中了，这山顶的风景山顶的风景还好，但是如果去过很多名山大川的话，也不是那么惊艳，并不如华山、黄山、泰山的日出那么好看，我觉得。这亚当峰山脚下有一种在其他地方很不常见的食物，长得就像猪血的块儿或者是山楂糕一样，但是听说是糖做的，现在买一小块尝尝。Do you want? How much? 100 grams Do you want? Yeah, 100 grams Wow, so big?Oh, that's 100? Yeah. Okay. 今天下午要用4.5小时时间从哈顿到埃拉，据说这是斯里兰卡火车最美丽的一段，非常期待。本来应该1:30的火车，现在已经1:54了，还没有来。现在站台上已经积聚了很多人。刚才一个车站的工作人员过来说，现在斯里兰卡放假，车上人非常多，非常挤。然后我这个票没有座，他说能帮我找座。这个票从哈顿到埃拉一共200块钱车票，他说500块钱可以确保一个座。
座的票，现在果然没有座了。给了我几个花生米。火车又到了新的一站，这趟火车大概每15分钟就会停一个新的站。这火车全程都是不关门的，很多人都坐在门边，我终于找到一个门边的位置。这个在亚当峰下买的当地的特产，太像雪国列车里那个食物了。经过了大概5个小时，现在终于到达了 Ella。 因为下午火车上下了很大雨，所以两边的景色也没有太看清楚但是我觉得从哈顿到纳诺欧亚那一段就很壮观，然后从纳诺欧亚到Ella 这一段可能更多的是在高山雨林之间穿行的那种感觉。今天看起来有点憔悴啊，早晨2点起来爬了几百米的山，然后下午坐了一下午火车，明天又是激动人心的一天。早晨我们去埃拉特别著名的一个景点，是一个9孔的火车桥，非常的漂亮。下午要前往国家公园去看野生的大象。下午要前往国家公园进行一个 safari 去看野生的大象，明天见。